傲视群雄带孩子太不容易了。特别想你我心中，让星光和愿望一起降落，碰撞向往的拥抱。雅宝真的很像爸爸。怕不小心我们成陌生人，我们怎么变得那么生分，用了几年也没解开疑问，有些事你不提我也不问。我还在想王老师哪来的这么多百科小知识，明白先把事实分开，对你最好的爱是不为道物的离开，我能忍耐不休止的忍耐，让雨淋回大海，让你自由去爱，就让它为你去散烦你。我笑了，想把自己变成你的许愿瓶，一字一句让未来那样笃定。Thank you.